凌晨12点，我被一阵鼾声吵醒。迷迷糊糊中，我习惯地以为那是我的男友，却突然想到我们刚刚吵完架，今晚没有来陪我。我吓得直接坐起来，那鼾声戛然而止。我立即开灯。我住的是单间，20平的房子一览无余，不见任何人影。难道刚才是我在做梦？可是那鼾声却是那么清晰真实。直到这个时候我还没有多想，觉着可能是我最近工作压力太大，产生了幻觉，上了趟洗手间又上床睡了。不过我并没有关灯，毕竟刚才的鼾声太真实，我心里稍微有点害怕，开着灯能让我稍稍心安一些。可刚躺到床上，那鼾声又一次响起。